好，我们再来做另外一个例子的问卷。那别忘记，一般来讲，我们就是在 email 的地方，登录 Gmail 之后，然后点到云端硬碟，点到云端硬碟就会跑到这样的画面来了，就会跑到这样的画面。然后呢，建立表单就是那个问卷的，我们叫表单嘛，怎么建立？就是这里按建立，然后表单。比如说呢，这个表单我是想要问，比如说，因为我说到时候要寄给新同学，我们现在要做寄给新同学。那寄给新同学的话，你也不知道他的 email， 最好这个问卷里面就让他填入 email， 就要填入 email 哦。比如说呢，这里是要做一个什么？比如说新课程问卷，它会出现一个这样的画面嘛，然后我这边填标题名称，然后选一个背景主题，你可以选。如果忘了选，就直接按确定，也不急，也还是可以来。我随便换一个，假设是就灯泡串的，点了之后按确定，它就会出现这样子的情况。OK， 就开始要准备做问卷了。那同学有在问说，我刚才忘了用背景怎么办？没关系，这里有背景主题灯泡串。好，那如果你想这时候又想换，也可以点一下，又回来到这里了。这时候，比如说我换便条纸，标题玫瑰红，就这个确定。所以你看这边背景主题就换成标题玫瑰红。可是你在设计的时候，你看不到背景。设计的时候看不到背景。好，第一步设计问卷的时候，这个地方先确认一下是不是你刚才打的。有些人刚才忘了打，那你就在这个地方可以改。比如说，我就把心拿掉，有没有？这里可以改。那你改了之后，等一下上面这个地方就会改。所以都可以，这个地方都会可以去修改它。然后第一个呢，通常你要问的第一个题目的问题，比如说叫做姓名，对不对？那姓名的话，这里的说明文字可打可不打。姓名之后，姓名通常是要人家打的是文字嘛，所以这个地方我就要先换一下作答方式，要换成单行文字 ，OK， 等于说就一行可以打的文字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这个地方将这个问题设为必填，请打勾。这样子人家一定要打姓名，否则送不出来。然后这时候按完成，你就可以看姓名这一栏已经做好了，然后有一个星号，然后有一个格子要人家填。如果这时候临时你觉得有一点好像不对，要修改，你只要到后面有一支笔，按一下编辑，再去修改，有没有？这里可以再修改，这边作答方式也可以再改。那我们还是一样，先维持单行文字，然后修改完了按完成。第一项题目做好，那第二项题目呢？比如说我们就要在这里有一个新增项目，去按一下新增项目。就增加了第二题。那第二题呢？比如说我们要问什么呢？问性别好了。性别，那性别呢，通常就只有2个选项嘛。不过据说现在那个最近的新闻有说，现在入境已经有可以是第3性，也可以了。所以事实上就是说不能歧视，只要是它是正常管道进来就可以。所以就是说，假设我们现在是要选项的男生、女生跟像未知或者第3性都可以，你就把它。这时候我们应该是用单选按钮，或者下拉式选单，可以选一个。只要是只能选一项的，我们就选单选按钮，或者是下拉式选单。OK， 所以呢，假设我这里用单选按钮 ，OK， 作答方式是单选按钮，有没有？所以呢，我就把第一项。这里第一格第一项，我就改成第一个是改成男生。那第二格点一下，第二个选项就出来了。如果临时这一项不要，
你就按后面的叉叉就好，就回来了。好，要再新增，点一下就好了。所以这时候按一个女生。好，假设还有真的有第三性的，好，我们就用未知。哦，因为据说好像身份证是打一个叉叉，是这样子的哈、国外的身份证会是这样子。好，未知。假设这也是要必答，我们就把将这个问题设为必填，然后按完成。第二项做完了，你看这里第一项、第二项，还有接下来第三项。我说重点 email， 因为你现在我们要寄给不认识的人，最好你要他把他的 email 留下来，所以我们可以新增一个项目，这边就打入 email。好 ，email 的话。那这个地方 ，email 是打一连串的英文、中文，英文跟数字嘛，还有什么小老鼠、点点点等等的，所以这个地方我们选单行文字 ，OK， 选单行文字，那当然这个 email 需要它填，那你就把这边将这个问题设为必填，也打勾完成 ，OK， 然后呢，当然你可以再新增一些项目，比如说呢，你想要知道它，比如说像上次。第一堂课有给各位做的问卷，你的电脑是什么系统的？有没有啊？你的电脑是什么？就是或者是你使用的电脑，你家里所有的电脑有哪些系统的？所以我们就可以说啊，题目您使用，比如说您所使用的电脑分别有哪些作业系统？好，假如是这样子一个问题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作答方式，这时候就可能家里有人有2、3台电脑有嘛，有人会是这样子嘛，所以呢，可能会有多选的话，我们就用合取方块。多选就是用合取方块，所以呢，好，这时候。我使用的电脑，有的人可能是 Windows， 先从最基础的，大家有些人还在用 Windows XP， 然后或者呢，现在大家比较常在用的叫做 Windows 7， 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还有人用的更高档的叫做 Windows 8， 对不对？那当然，有些人是用 Mac 电脑。然后我们 Mac 电脑它的作业系统叫做 iOS。好，也许这样子，有一个不见了。有时候三不五时会这样子哈。我把它写一下。又跳上来了。我重打一下 Windows 8，第4个选项 iOS。好，4个选项，然后按。这个要不要必填？也许可以不要必填，就按完成。所以各位可以先注意一下，必填的那个字后面会有一个小小的红色星号，不是必填的这个问题后面就没有红色星号。而且注意哦，上次有同学提过的，怎么能够分辨我刚才做的到底是单选还是复选？单选会是圆形的，复选会是方形的。OK， 好。然后呢，假设我再新增一个，上次呢我们有在问说，比如说那个什么，我们要买几个水果，有没有买几斤或者买几个那个数量？我是比较建议各位是用叫做以数字表示程度，有没有？就是让人家可以从0、1、2、3一直调到10。看你要选哪一个，那就是以数字表示程度。比如说呢，我们设计一个题目叫做请问你有几台电脑？请问您有几台电脑？好，那这里有可能对不起家里都没有，那我就从0到5。那当然如果有人真的太电脑。就是对于电脑实在太热衷了，家里可能到10台，我们就最多到10，它这边最多只能设到10 ，OK， 好，然后按完成。
OK， 给人家看到的填就是这样子填，你就直接点哪一个就好了。好，然后呢，另外最后我们比如说做一个其他建议，比如说要问人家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建议的，那其他的建议就适合作答方式，适合用多行文字，多行文字。OK， 因为很多人可能有那种意见会很多的，你不能用单行，单行只能填一个长长的，多行是可以，你可以换行。OK， 所以就多行文字，然后按完成，有没有？就其他建议了。那上次我们还有加到一个叫生日的，还记不记得我们有用生日？然后生日的话，这边的作答方式有一个叫做日期，有没有？我们就选日期。哦，那日期的话，这边有一个加入年份，一般都是勾的。加入要不要加入时间？那通常生日我们不会问到那么细啊。哦，又不是要算人家的生辰八字，所以不用加入时间，只要日期就好。好，那这时候按完成。可是上次也有跟各位提到，生日放在底下好像怪怪的，因为生日是跟个人资料有关啊，要应该跟个人在一起。那上次也有跟各位提过了，你可以搬移，你就是点了这个地方，往上搬，往上搬，往上搬。比如说，我适合应该放在姓名的后面，或者是性别的后面，有没有？放好了，一看，姓名、性别、生日、email， 然后问人家的作业系统，问人家有几台电脑，然后还有其他建议，大概这样子。好，这样子如果 OK 了，我们就是传送表单。传送表单呢，之前跟各位有稍微提过了，这边是有一个网址。但这个网址我们等一下才会讲。你如果认识的人，如果有认识的人，你就这边直接打他的 email 就好了。哦，比如说呢，我可以打一个王，打一个王，好，就可以找到姓我跟王的有相关的。可是我的通讯录里面可能不止这6个姓王，可能还有，哇，结果他就没有列出来。有没有？所以那时候教各位的方式是，我们这个课程问卷在这哦，我们切到我们的 email， 然后呢，当做要撰写一封邮件，然后呢收件者，然后呢看你要找哪个联络人，你的哪个群组的联络人，好，或者是你要跳着挑也可以。假设你已经挑了这么多人。你挑了那么多人，挑好了按选取，这时候是像我们寄 email 一样，是不是？你看我挑了8个就进来了，然后你就点旁边收件者空白的这个地方，点一下，按 Ctrl A 全选，按 Ctrl C 复制，然后再回到课程问卷里面的这个透过 email Ctrl V 贴上，那事实上8个人就进来了。这时候按寄出，对方就会收到，而且收到的情况呢，我这边按取消好了哈。收到的情况长什么样呢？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上次 mail 里面有一封，像比如收到的情况就会是像这样子，我点开我的 email 要看的时候，底下的问卷就夹在底下了，有没有？你就可以大可这边填一填啊，姓名。好，性别，好，然后生日，调一下，好，然后呢，电话也是一样，啊，比如说0987654321，好，然后这边可以去选，哦，选几箱，然后这边是可以多选的，有没有？然后有没有什么其他建议？好，提交，确定。就送出去了，好，对不对？就送出去了。送出去了之后，你在你的云端硬碟就会看到有一个这个，刚才因为我刚才送出去的是士林社大水果网购，这个地方你点一下，就会出现 Excel， 有没有？10月1号下午7点是24分，现在嘛，好，然后刚才我填的资料就在这里。
可以吗 ？OK， 所以呢，各位可以尝试再把这个问卷，你再找一个问卷再做一次看看。然后呢，做好之后，待会你按了传送表单，可以先停在这里，我们就可以再介绍接下来的，可以吗？好，来各位试一下。